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四国之家》AM 新闻，我是嘉豪。讲到这检调当咧侦办这基隆市民进党议员张志豪、郑文婷的罢免连续造假案件，昨日有去敲这国民党基隆市党部，也有罢免领函人的徛家等所在。在今仔日呢，是城下基隆市民政处长韩进爱区党部主任，也有这罢免领函人。基隆地方法院在暗头的时阵开羁押庭，议员郑文婷伊就质疑讲，无排除也有其他高层伫咧介入这件代志。国民党无实在连续风波查到基隆，检调针对基隆市民进党议员张志豪、郑文婷的罢免案，28分坐落搜查国民党基隆市党部罢免领函人主体等，29向法院声押基隆市民政处长张延祥、国民党仁爱区党部主任张金发，加罢免案领函人纪文全。伪造文书罪一般来说是5年以下在刑法理论上不能算是重罪。所以我希望被侦查对象最好都能够把事情来讲清楚。那这些名单难道是民政处提供的呢，还是市政府其他的人提供？这个部分都应该要厘清，而不是任由这件事情好像跟基隆市长一点关系都没有。针对张元祥涉嫌用户政系统查购资协助罢免，郑文婷质疑市政府党政无分，创下转台头一例，可能有更较高层涉案。谢国良表示会看裁定，可能是不是调动张元祥的职务。另外，国民党新北市党部嘛，更是无实在连署。书记长陈建荣29号法院裁定羁押禁见。国民党新北市议会党团指控民进党用司法打压对方。国民党主席朱立伦话讲，全国启动罢免赖清德行动，民进党嘛强势回应。我们看到国民党不思问题的一个本源，却推动并且找了一堆公民，还有真党工来使出假联署、真抄名册的奥包。如果孙中山还在世，相信可能会气到连话都说不出来。民进党呢，却只准罢蓝，不准罢绿，用这种司法的迫害、绿色的恐怖谣来没收罢绿的罢免权。而现在呢，还想要拿国父来当垫背，国父第一个就推翻你们这样子独裁的政权。朱立伦下令党籍民代投入协助罢免立委，并列入考核。内委吴金鼎表示，顶会协助修联署书，若是传出赖总统要求35个罢拿立委，二阶段联署拢会通过。林佑昌背回讲，民进党跟他协助，唔捌主导。记者综合报道。因应美国关税政策，行政院提出4100亿特别条例草案，不过在野党说，这期讲要拨补予台电1000亿，这究竟是对还是唔对咧？这经济部长郭志辉就表示，电钱已经起到一个坎站，希望唔通搁再起落。那行政院长呢，杜永泰也讲呢，这用电是无问题，也讲这新的机组会来陆陆续续加入，在2032年进前，用电是妥当的。伫核三厂离合机5月17除役了，台湾将会正式建立飞核加园。不过核电归零，火力发电将甲欠的所在补起来。行政院长杜永泰讲，将来会有新的发电机组加入，供电无问题。核三厂2号机除役之后，所减少的备载容量率也大概是3%左右。继续的发展多元绿能，用深度的节能科技的储能，再加上安全电网韧性的加强，我们认为在今年甚至到2030年、32年之前，我们发电量是足够于来支撑国内所有产业。不过学者质疑，伊讲核电的无碳机载电力消失了，只敢让用高碳排的电力来补充，对供电的品质一个空气品质拢造成影响。现在政府又希望把燃气发电的占比提高到50%，但我们知道天然气的价格是比煤炭还要来得高的。但不管怎么讲，它还是一个火力发电啊，所以就像你讲的，到时候就会发出来的电是又脏，然后又贵。天然气了还有增加的这个无碳的这个绿能的这个空气应该是不会有什么影响。拨补这一件事情是我们这一次因为关税的这个紧急的这个对应大部分的业者都有在反映说电价的部分事实上到了一个临界的部分了那希望我们不要再调电价。
经济部长郭智辉就这边的代志反映产业界心声，讲台电的债务利息是一年300多亿，希望朝野通过特别预算，用设计用余来拨补台电1000亿。和台电更加专心伫咧经营管理，一再的要求政府不要轻易的调涨电价，为的就是顾民生，为的就是稳物价，要抑制通膨。这不就是过去蓝白在野党所要求的主张吗？并不是之前没有给台电钱啊。如果你家有小孩子在做生意，难道他每一年亏损2000万，你身为父母你就每天就一直给他钱吗？当然不是啊。国民党讲，政府应该对能源政策的调整有明确的承诺跟作为。民进党是强调，拨补台电是坚决用电稳定、电网轮性，无应该加恢复核电提早回港。公司新闻采访报道。今日早起，高雄小港机场有一台越南航空要飞往胡志明市的飞行机，早起7点30分起飞了后，却阁挖翻头，回来到这小港机场。这航空站表示，讲呢，飞行机加油了后9点29分阁再离开。航空公司表示，我回来不是因为飞安，也不是无加油。初步了解是文件出状况，详细原因阁需要调查。航空记录显示，这班飞机9点按高雄小港机场起飞，准备要去越南胡志明市。不过，这只越南航空 VN581的班次已经是第2摆起飞，班机其实伫透早7点半就已经出发，半点钟后却要求要飞回来，8点45飞回来高雄小港机场。哇，这样，那是太恐怖了吧？有没有觉得这个错误蛮离谱的？对，蛮离谱的，对啊。怎么说？还是我们先回去吧。那就只能在这里吹冷气休息，不然没办法。高雄小港机场表示讲，迄时机顶163个人拢平安无事。飞机加油了后，伫9点29原机搁再出发。根据了解，班机飞电的原因，那就是有人袂记摕飞行记录簿。我相信不用折返。降落之后大费周章，取得这样的请帖哈，相关的这种纸本资料，我觉得传真啊、后送啊，或者是发的电邮都可以哈。越南航空表示讲，飞行机飞倒转的原因和飞安无关的，万是袂记加油。初步了解和文件有关的，飞行机降落了后会向机长了解，嘛会交总公司调查。不过，经技术认为，飞行机出发了后，有一寡文件也是会当后补的。会使讲真罕见听到因为文件的关系，甲飞行机飞回来。记者综合报道。陕北环状线北环段和南环段按算2011年完工，最近有台北市议员也讲，负责列车供应的法国业者爱斯通集团，捌伫咧美国和中国发生自动门公安事故，而且因的资金较可能是对中国来的，提醒台北市政府爱严格审查。完工了后，一摆串联台北、新北、双北环状线继续分区段在施工当中，其中北环段和南环段两大部分，对新庄到台铁和对新店到动物园站是按算伫2031年来完工，但即马双方标出车的主系统有重组的疑虑。参与标案的这个设备商疑似有这个中国的官方背景。那除此之外，过去在美国也频传有意外甚至于被调查。我想市府单位是有这个责任要严格把关。各界是真烦恼，因为南环、北环段得标的车的厂商是爱斯通集团，不过厂商进一步选的车门系统的供应商是南京的空尼机电，是设立伫中国南京，上大的股东是南京工电学院资产经营有限公司，是中国国有的企业。过去公司的产品，搁捌伫纽约2摆发生车门熊拍开，298台列车封闭咧停驶的事件。另外，搁有中铁的台联地下铁，嘛伫2023年3月发生过正相共的事件。分包商既然是代为履行统包商的契约，如果主采购契约规范不能选用中资产品，则分包商所选购之系统也应该要同样受到主契约的规范。照台北市政府采购契约管理要点，有明确规范统包商袂当是中资，不过包商选的供应商是无特别要求，外界嘛希望讲规定会当更较完善。依照契约的规定，承揽主厂商对于每一个系统，包含设备零组件，于设计发展的期间，皆需提供概念设计、细部设计等文件，
来供业主进行审查核定。政局强调讲，供应商的主系统元件嘛，拢爱经过合格测试和验证。目前车门系统各伫细部设计审查阶段，会严格审查来确保安全。公司新闻综合报道。来看在台南有民众坐公车的时阵，发现讲，这司机是哪塞车哪使用手机啊，把这画面翕落来铺上网络，引起议论。客运公司表示讲，这个司机是认为讲，手机啊放伫咧手机啊架顶头操作无算违规，若市政府讲会依照着公路法罚客运公司9000块。客运公司除了回失咧，也甲这个司机记过。民众透早坐公车赶要上班，却发现司机不时额头咧看放伫咧行道路边仔的两支手机啊，搁哪塞车哪使用，引起安全争议。画面传起咧网络了后，客运公司嘛出面回释咧。对于构成危险驾驶之因素，本公司将以工作规则进行记过处分，并请其撰写自省报告书，并会将驾驶进行全面教育。对于行车无关之行为，皆予全面禁止。公车司机认为，把手机啊放伫咧架啊使用，就无算违规。不过，台南市公运处表示，违规的司机确实有伫咧赛车的过程当中使用手机啊，做甲驾驶的勤务无关系的代志，会依照公路法，甲客运公司罚9000块，也若司机嘛，互人记过处分。公运处已经依公路法开罚9000元，即日起，公运处也会派员随车稽查栏干线，加强督导。公运处提醒业者，就要加强教育训练，若是佫出现违规的行为，是绝对会罚，嘛要求改善，来确保服务的品质。公司新闻综合报道。来看台中沙鹿向上路6段，只有一站路是真长的路径。顶一日就发生这大台车打洞出问题，造成严重的车祸。台中市政府和机关在今去到现场会勘，认为这段路就要设一段路来做春秋。若这款大型车若准失去控制，会当赶紧驶入去。所以因为土地无遐尼简单处理，交通团体就建议讲，规矩把这慢车道封起来，另外起一个避险车道。连个车挡啊，害去，规线路直直冲过去。台中沙鹿向上路6段路长的路径，离秋发生严重的车祸，弄到21台车，11个人轻重伤。路边的店主讲，这毋是头一届啊，虽然较顺利的较实在。之前有再发生过一次。对，也是大卡车翻覆，对啊，就是自己小心一点就好了。这路段这几年上少发生4起重大的事故，失事的车辆大部分拢是大型的重车，已经造成24、20伤。民代伫29和花园来现场会勘，要求市政要伫这个路段设计缓冲区，防止大型重车失控出事。过高速公路主线右侧，那个腹地的地方，找看看我们适当地方去辟建一个所谓的缓冲地带、缓冲地，让刹车失灵的大型车能够有一个缓冲的安全位置。如果是这么长的一个长度的话，那我们就知道说，那个缓冲区其实不容易设置哦，因为在那个交道那附近，你要找一个够大的一个空间，然后来去设置这个缓冲，其实并不太容易。交通学者赞成设缓冲区，不过认为这条路和国道3号两线交流道交汇。设开的地点恶找，交通团体讲，取消目前的车种分流制度，甲路径路段的慢车道改做分段避险车道，就会当来解决土地的问题。上段的时候就已经开始失控，然后这时候你就可以选择你先去到旁边的避险车道。那如果你到尾段的时候，你才发现你已经失控了，你这时候再去尾段的避险车道，这些都可以。那空间绝对生得出来，也不会去征收到民用的土地，或者是直接弄到人家的住家里面。学者嘛提醒讲，台湾大多4段东海大学向市区，有路径路段路长的问题，政府要改进爱做伙考虑。交通局讲会研究回商清点会当用的土地，提升向上路的交通安全。记者综合报道。来看高雄前金区，进前有一搭这大楼工地，2022年8月，这地基放落去，造成边仔7间透天呢，也变做是规楼就要拆掉。这当中有6户和建商和解啊，本地是讲这建商呢会起新厝来互因住，不过到搭要3年啊。这新厝一个影都无，受害的这个民众拢讲，建商甲因讲无钱，就要安尼来准拄煞。
几落台南空车伫边仔等要灌浆，高雄自强1路的这个工地建商已经换人等咧重新起大楼。2022年8月施工的时阵，造成隔壁7间犯厝地基挖空绑起，厝嘛拢拆掉。其中6户选择和解，由建商协助重建。不过，甲搭已经要3年啊，当初的大楼已经起到12楼，民众的厝虽然一块砖啊都无块。住户讲，建商敢若塞一句无钱，都无爱插进。当初讲要补贴税厝，嘛是补贴半年，都花无钱。市府嘛敢若爱进私底下去协调。好解伊就讲叫恁家己私底下去调解啊。以房养老也不行啊，要贷款来借钱也没有办法，那怎么办？我税厝啊。税厝啊，你税厝一个月偌济钱？2万5啊。市府监管处表示，这2年qua捌协助住户开5届的协调会议，但因为双方无共识，即摆敢若交互法院来处理。有议员认为，建商用债务困难甲脱产的方式来推卸责任。和解书内面有写清楚住户的要求，建商拢无做甲到。虽然即摆建案是换另外一间公司得起，市府也袂当法使用这招。这个协调过程，我们只能就是敦促了，但是没有办法去做一个强迫，因为每个住户跟建商之间有他们自己各自的一些想法，那所以都是我们还是予以尊重。在和解已经处于违约的情况之下，按照这个条文，应该不能够发给使用执照。这也是我们认为对于这个解释损邻办法能够最大的保障我们受损户的权益的一个方式。住户讲，因对建商只有一个要求，就是赶紧甲厝起好，互因有所在通好住。对厝建商回应，因为双方各有看法，即摆敢若会当透过法院来解决，因无方便佮讲啥。记者柯家族邱向高雄场报道。带观众朋友来看过这新闻，讲到这西班牙波特牙和法国的这个巴斯克地区，2月中昼发生大停电，车路交通、民众生活呢拢受到严重影响。虽然到29的早起呢，这伊比利半岛用电有恢复到9成，不过这失电的原因也阁是无清楚。有专家表示讲，较可能是极端的温差所造成的。突然间大停电，和规个伊比利半岛规个混乱，交通破解。葡萄牙里斯本的机场外口，看到真侪人坐伫咧行李顶头，唔知要如何是好。有一寡拄落飞机的人无车通坐，规矩拖行李用行。不过到尾暗时阵，有一寡所在有电啊，大家则较轻松。I don't know. It's we probably scared. Shows how dependent we are on it. But we were actually most afraid of walking back home when it's dark without the street lights when it was dark. 马德里的阿托查火车站也真侪滞留的旅客，大部分人拢坐伫咧涂骹等。Sobresaltada porque si no conseguimos volver a Barcelona, de ahí tenemos que tomar el avión para nuestro país. Y si perdemos el vuelo. 这边大停电，互民众短暂行行。西班牙马德里超市就出现抢买物件的人，真侪镜顶头拢是空空，尤其是卫生纸、糖啊、罐头甲水。Estaba en el trabajo y se ha ido la luz de repente y ha empezado toda la gente a comprar. Lo que pasa es que esto genera pues, un poquito de incertidumbre de que lo que pueda pasar y la gente hace las compras más necesarias por si acaso. Pero veo que todo el mundo está llevando puras chuchas y cosas así y el agua ya no hay agua y no hay que quedar alarma, sino llevarlo. 这边大停电影响伊比利半岛的西班牙、葡萄牙一个法国南部的一寡地区，总共6000多万人无电通行。因那原因，怎么至少会当确定唔是网络攻击。No, until now they don't have already identified the cause, but there are no evidence that was any cyber attack. Nunca había ocurrido una caída a cero, como se dice técnicamente, del sistema, y lo que se está haciendo es ahora mismo ejecutar la recuperación de forma progresiva y prudente para evitar cualquier tipo de retrocesos en las próximas horas. Y el problema principal, como saben, está en los trenes. Renfe, Adif y también la UME, a la cual quiero agradecer nuevamente a las Fuerzas Armadas. 伫5秒钟内面就失去151瓦的发电量，差不多是西班牙全国电力需求的60成。这种大停电伫欧洲真罕见。西班牙、葡萄牙两个国家的电力单位怎么一个找无原因？虽然有葡萄牙电网营运商讲，有可能是因为罕见的大气现象所造成，不过伫调查结果出来之前，这拢只是猜测而已。公司新闻王路梅编写。北韩的官方媒体拜一证实，讲金正恩亲身下令派兵去到罗西亚协助引拍乌克兰。这罗西亚电视台
这个乌克罗西亚电视台呢，也伫咧同一天放送北韩官兵伫咧罗西亚接受训练的画面。普京也发表声明，对这个北韩表示感谢，讲这北韩的部队来甲因斗3天，对因甲这个库尔斯克地区抢夺回来发挥关键的作用。 罗西亚的国营电视台日前放送北韩军队伫当地接受训练的影片，内容包括安怎使用手榴弹、经社会弹和提枪推进等等。北韩官方媒体嘛伫同一天第一摆对外承认北向罗西亚派兵，成功帮助到军事化和乌军占领的库斯克。 국가수반의 명령에 따라 공화국 무력 구분대들은 러시아의 영토를 자기 조국의 영토로 간주하고 드높은 수호 의지와 결사의 정신으로서 北韩官方媒体讲，金正恩因为对俄罗战争的判断仍然符合双方去年签的全面战略伙伴关系条约第4条的启动条件，下令军队参战。根据这项条文的规定，任何一方受到国别也是多国武力的侵略，进入战争的状态的时阵，另外一边应该照联合国宪章第51条和因家己国内的法律，随提供军事和其他形式的援助。在北韩讲出来了后，罗西亚总统普京嘛。 虽发表声明，感谢北韩的士兵是积极参与行动，帮助收复库斯克。事实上，早就伫去年10月，南韩都已经掌握情报，知影讲北韩差不多是派出12000个人来支援罗西亚，但是北韩和罗西亚一直拢无正面承认。北韩军队伫参战的初期，因为欠现代战争的经验，传出造成4000人死伤。1月时阵，阁有2个北韩的军人和乌克兰掠走。北韩伫今年1月到2月，阁向库斯克地区推派3000人过去。 到伫北韩对外讲是这项派兵行动已经成功结束的时阵，罗西亚国防部嘛伫拜一公布陆军伫库斯克地区做杜雷行动的画面，想要强调已经对乌克兰军队手头甲领土抢回来。去年8月，乌军强行下境夺袭，占领库斯克部分地区。虽然讲最近一直传出乌军伫前线失利，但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礼拜讲乌军共款伫库斯克和附近的比尔格罗德地区在活动。公司新闻张回斌编译。 咱国际畅水南海军号进度有去前到4月海上测试可能是赶袂赴啊。海军表示讲，目前进入到上尾阶段，等咧校正系统，希望9月30以前会当完成海测。 国造舰南海军号交由台船打造，负责台海水下防卫重任，即马拄到难关，出现进度延误。原定4月展开海上测试，所用的靠港测试有进场确实无完成改善。4月海测目标恐惊跳票。对这件代志，海军预告表示，甲台船已经尽上大努力，即马以达成避免出海为目标。海军号因后海测，外界关心敢会连带影响后续7架潜水舰的渔船改动案例。通过海试之后。 那经过立法院的大院实施报告之后，才可以在动资的预算。那这个部分，如果在今年的9月30号我们完成测试之后，我们就会向立法院来实施，大院来实施一个专报。海军强调，江南是关键战力，会以9月30前完成海测目标。另外，国军强化整体战力，目前服役的E2K 鱼舰机机能牢固。国防部向美方提出军购清单，空军有意购买 E2D 鱼舰机，一架 HH-60W 搜救直升机。海军是国再争取 MH-60R 反舰直升机。传出美方以无符合无对称的战力，拒绝卖咱 E2D 鱼舰机加 MH-60R 反舰直升机。反舰直升机当然具备的机动，它可以大范围的搜索。 那这个能力跟需求，海军是有的。那有关新的直升机的筹获，或是现役机种的后续的可能的性能提升，整个这个整体的规划，那目前我们都在整体的评估作业之中。任何有助提升战力的武器装备，我们都会透过各项的会议。 与美来做这个意见的交换。面对中共敌情威胁，国军建构备战无停歇。29发布查到强机27台，国家强舰9架，加公务船1架出入台海。那是美国海军驱逐舰劳伦斯号23穿过台湾海峡，南方罕见的无公布。对这代志，国防部回应，美南通过台海符合自由航行，所以未特别对外公布。记者综合报道。
国民党籍宜兰县劳动镇长吴秋玲，2022年伫场志工感恩参会，去互指控贿选。虽然判无罪，不过监察院伫咧一审宣判了后，捌提出纠正。这场聚会才有可能牵涉到诈取财物。那宜兰地检署最近搁在重新调查，针对劳动镇公所涉嫌半死地道，请这家长会长联谊会涉嫌不实核销诈取财物，在今仔日团镇长吴秋玲宣传主笔等人到案说明。你是为什么被约谈知道吗？听到问题无啥回应，劳动镇公所几内人陆续来到宜兰地检署，即个检调团员和这件以在代志有关系。除非外界说这个参会是贿选有关系，你认为呢？2022年的选情时刻，镇公所举办志工岁末联欢，主导参会吴秋玲奉指控涉嫌贿选，伊提时大声发言讲，案件起诉了，一二审拢判无罪，不过这阵风应再起。选举选个这样子哈，真的，我真的很无言呐。当初是说希望借着这样的一个感恩的参会哈，那感谢他们以外，也是听听看他们对于教育的一些的这个有什么建议。这场感恩参会，二审拢认定无对价的关系。准年9月一审宣判，隔一个月，监察院提出纠正，讲吴秋玲明在邀请的对象有毋是志工的团体，共款照办。公所相关的人，搁再完成经费的核销，牵涉诈取财物，检方即马嘛展开调查。镇长请人客啦，吼，科长吼，真多，搁爱出钱啦，哈。我们有移请法务部哈去给管辖的检察机关去查哈，到底公所的这些人有没有涉嫌利用职务的机会去诈取财物？检方侦办专案，发现劳动镇公所涉嫌超市道来请劳动镇家长会长联谊会的人，搁有中小学的校长，牵涉不实核销、诈取财物。二陪团犯到案的吴秋玲、蔡主笔等人，和顶届贿选案约旦名单有定他。其中吴秋玲和民政课4区的课员等5个人来到地检署复讯，要来调查这件参会敢有牵涉不法。记者综合报道。咱常常拢认为讲，这性私密这是一种社会禁忌的话题。即使真侪人做到这性侵、性骚扰时阵，认为讲这是一件见笑大颠倒，就唔敢讲。即使这嫌犯呢一直咧逍遥法外。那面对着这性骚扰、性迫害时阵，咱就要勇敢甲伊徛出来。在去年呢，因为这涉嫌性骚扰，去互这莲仔出兵协会和冰球协会停权的教练，就高雄的机关甲亚讲呢，伊是来挂名招牌方式。来介入今年的世运会国家队的选手选拔，而且搁再内定这选手的名单。即马这莲仔出兵协会也讲要进行调查了。对去年10月到今年3月，伫球场边都会当看到这个教练，但是民代表讲，早就伫去年因为涉嫌性骚扰，这个教练已经互车力出兵协会和冰球协会停权，所以是以其他的教练挂名招牌的方式，暗中介入今年度世运会车力出兵曲棍球国家队的选拔。借别人的名字去挂牌哈，然后持续带队去做选拔赛，其实这都是违法的哈。投诉人指控讲，今年3月，车力曲棍球国手代表队选去参加成都世运赛的选手，除了挂名招牌嘛，发现讲，今年选拔赛有选手的名单晚公布，结果国手的成绩不是上优秀的，这个问题。私讯给某一位教练说，这个名单就是这个样子，请你不要外流，或者是我们有侧面从球员或者是教练的对话里面知道说，其实所有最后的决选名单都还是要经过教练的同意。教练回应讲，涉及性病事件了后，已经1年无教学生啊。这摆参赛团队的指导教练是较早的学生，嘛有教练的资格。另外一个有 A 级资格的教练嘛，不是干那挂名。我来，你帮我督战一下，你帮我挂名处理一下，因为现在我没有牌，那其他都是 B 级。但是所有的组成的过程之中都知道，他也参加了选训会议，他也参加了领队会议，他也有来看。针对民代的质疑，中华民国车力出兵协会回应讲，会严正看待。目前收到资料，看不出有挂名也是内定的状况，会定检视而且调查。若真正有违规的事项，会定调开选训委员会。记者综合报道。
有真侪人要做老师，但是伊无一定适合做老师；也有真侪人想要做校长，伊无代表讲伊会当领导一个学校。有各类家长指控讲呢，这高雄盐埕区一间国小的校长教任3年啊，却做出一寡争议的行为，去互家长认为讲这个校长是无责任的。包括校长捌点名讲某一班的囡仔是真歹教、无规矩等等。机关也接到投诉，讲这间学校呢已经有1位主任、7位老师想要转校。那教育局表示讲，已经有派督学去调查，看这个校长敢真正是无责任的情形。老师带队去参加音乐比赛，演奏结束，却看到老师家己行露台。台顶所有囡仔因为老师无指示，都唔知要安怎做，落尾才刷刷行露台。这位盐埕区一间国小的老师，和家长向校长反映无责任真侪摆，家长不满校长无处理。有另外一班的家长讲，校长捌对别班的囡仔讲，因就是无规矩、歹教，致使囡仔愈来愈无自信。家长捌写批去市府1999投诉，最后煞是校长家己写批来回应。他会告诉我们家长说，我们班很烂。我觉得这个是对孩子的心理有很大的影响，就是校长个人的行为到底做了什么潜在的影响？是家长在给是投诉校长一些事件的不合理，然后你问那个我们要投诉的人，就是校长收到199的信之后，自己写完印下来，然后给他看，请他盖章。出面的家长有几落规，因嘛有向议员申请。而到议员即阵教育局讲，这位校长到学校才3年多，争议不断，要求教育局爱好好调查。教育局表示，4月份督学已经去学校调查2届，若是校长真正有无责任，也会安排审议会公开调查。已经传出1个主任、7个老师要申请调职。校长事件审议会，去针对校长在治校或是在事件处理上面，是否得当，去做一个公开的调查。针对家长甲议员的指控，校长表示一切拢是误会，老师要转校是因为家庭因素，因嘛捌讲过某一班的囡仔无好。我没有讲过的话，我没有做过的事，我们都不愿意别人对我们有所误会啊。这个部分我真的都有解说啊。校长感觉家己真冤枉，家长是希望后续的调查，教育局还是再去了解所有家长的看法，袂当干那听校长的讲法。记者郭家祖、柯超雄、高雄场报道。伫咧台湾呢，有2800万个邮局的口罩，会当讲是大部分的台湾人拢有这邮局的口罩。为了要阻挡诈骗呢，这拜日邮局和台湾高等检察署签合作同意书，要来打击诈骗。邮局也讲呢，去年邮局甲2281件诈骗挡落来，交易的辛苦钱有替民众收掉的。我关心一下你今日回啊，坐要回互啥？因为要买物件。为着要阻挡诈骗，即马伫咧邮局汇款超过3万块，柜台人员就启动关怀机制，进一步了解汇款的用途。根据邮局的统计，目前伫邮局开户的口罩拢总有2800万户，会当讲是大部分的台湾人拢有邮局的口罩。请打击。邮局拜日也和台湾高等检察署共同签合作意向书，要共同打击诈骗。那也跟大家报告，目前除了我们中华邮政之外，陆续已经有其他的金融机构也采取同样的做法，也有一些非常良好的一个成效。高检署表示，未来检察署会利用资料分析技术，将收集到的诈骗名单透过系统提供给邮局知影，在第一时间会当随阻挡诈骗。邮局也表示，这几档因的工作人员已经愈来愈有防诈骗的意识。去年113年就挡乱2281件诈骗案，避免有将近9亿的经验互人骗去，其中佫以投资诈骗占上多。投资诈骗是占比最高，是以113年的统计数据。那其实像股市比较不好的时候，投资诈骗就往下走了，它的样态会改变。另外，邮局也表示，一般银行较无愿意互外籍移工开户，所以来台湾才透露移工大部分拢是伫咧邮局开户。为着要预防移工去互人诈骗，邮局伫今年3月份也已经和移民署合作，也会提供紧急伫咧第一线保护移工的辛苦钱。记者陈亚双、柯敏哲台北报道。这黄山啊，雨特别来啊，气象署照英国模式去预测，讲今年黄山啊雨呢，伫咧5月中过后，各地头温度是正常有较温暖，毋过雨量会变较少寡。若中部以北差不多较早落雨，5月初就开始啊。已经来到4月底，就要进入梦境雨季。气象署预测，这对梦境雨方面发展的热浪季风的指标有帮助，有机会伫5月底出现。
根据英国类似的海洋甲大气状态分析的结果显示，预测今年的蒙针雨季，各地平均的气温是正常偏较温暖，总雨量是正常偏较少的机会较大。主要的雨区拢伫中南部的山区，这对刚经过秋冬大水期的中南部来讲是真重要的水资源。不过，嘛要注意，蒙针雨季伫要结束的时阵，嘛有可能会出现极端的高温。中部以北通常它的雨期有机会开始比较早一点，大约是在5月上旬就有机会开始有下雨的情况。那南部的话，则普遍是在中下旬以后，甚至于有时候会更晚一些。那如果我们统计在历史上容易造成非常显著降雨的时期，则主要是落在5月的后半个月到6月的前半个月这段时间为主。那这礼拜天气的方面，这2天温度回升，天气较烧热。不过拜四方面挖近北部的海面，水气变较高，落雨的机会明显增加。中部以北、过道有的所在较会落西北雨，尤其是5月初4、初5，方面通过台湾。加上菲律宾东南边有一个热带扰动正在发展，路线也要观察。如果说有热带系统的北上，可能会造成这样子的西南风的往北的这个走势呢，会比较影响到比较偏往就是热带系统去靠近，所以说可能会影响到整个锋面的结构，进而影响到为我们附近带来的降雨的状况。气象署副署长洪景山指出，去年全世界经过有史以来上热的天气，不过回头看台湾去年的寒冷，却是11年来上介寒的冬天。充分反映出气候变迁之下，世界各地拢伫经过过去真恶理解的天气变化。公司新闻台北报道。母亲节的剪羊仔花受到去年风台影响，加上今年吹的低温，这剪羊仔花的产量减真少。而且呢，即阵阁未赴开花，花农表示讲，种花遐尼长的时间，今年花期呢是规个要差几个月啊。原本应该当收成的剪羊仔花，即阵也拢是花唔赢，敢若少数有开花。中华参尾是台湾剪羊仔花上大的产地，但是今年3月温度低，影响开花时间。花农表示，今年的花期差要几个月，有4成左右的花未赴伫母亲节进前开花。今年是寒较多啦，寒伤久伊啊，花头1个月的产期伊啊，啊无以前是跟若到母亲节，咱会拢3楼8、9成的，今年拢剩头6成左右。农民表示，去年7月剪羊仔花母丛，就因为风台影响无健长，今年初低温佮影响开花时间，目前敢若有6成左右的花通收，价少嘛缀得起。去年一支卖10块，今年爱15块才买有。愈晚母亲节价少可能会愈悬。嘛是会想要买啊，买互妈妈安尼，就是一种仪式感吧。妈妈上重要啊，花嘛足水啊，所以讲。一年买一届康乃馨，互妈妈嘛是足好的啊，互伊欢喜。新历的7月吼，甲隔年的5月吼，拢还阁有花啦。平常时咱嘛会使装点咱兜的生活艺术、生活美学。参尾向农会表示，除了配合节日送花，这几年因嘛咧推测会当用剪羊仔花来装塔厝内。今年搁伫大甲妈了境的时阵送剪羊仔花，宣传国产花，希望开发无同的用途甲销路，增加农民的收入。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讲到这泡菜呢，通常拢是用挂菜去做，不过这新竹北部的社区有开发新做法，因用这菜头的叶啊，用这粗盐甲生过，再搁去泡，这款泡菜食起来袂酸酸，而且搁有淡薄仔牛奶的香气。咸椒啊，蒜头浸芳了，加入山楂肉，再来甲今日的主角菜头叶泡菜，做伙放入去炒好食。虽然片起来已经是香杠杠，不过炒熟了，甲南蔗送入电锅吹，这出客家泡菜控肉传统料理再当算完成。我觉得这种的蛮香的，比较香呢。大菜有点酸味啊，它是比较不会是酸味，都会有点奶香味。对，所以会跟一般外面的不太一样。我们会把它做成就是梅干菜，然后雪里红，然后菜脯，然后菜脯米就萝卜丝。虽然泡菜控肉四季拢有，不过内底用的泡菜一般拢是用挂菜。新竹县北部乡有社区利用这款叫金钩子的菜头叶啊，用粗盐先生过了，再搁摕去晒日，做出直接才食得到菜头叶泡菜。在早期客家人他会用他仅剩的土地，因为那时候的土层并没有很厚，所以我们如果下去种大萝卜的话是种不起来的。
所以唯一能够有的品种就是金钩子萝卜。基本上面，这个金钩子萝卜跟客家人过往的生活是息息相关的。吃起来比较脆，它本身就比较小啊。它就比较小、比较脆、比较甜。来到菜园，农民讲莫看这款金钩子菜头细细粒啊，伊规个拢通食。顶悬的叶啊，甚至菜头皮，拢有无同的食法，对当地客家族群生活来讲，是真重要的食材之一。记者杜君豪，新潮报道。昨教育部的台语检定成绩公布啊，宜兰国小的幼儿园对106学年度开始呢，就加这台语结合课程。最近这2-3年，所有老师拢自愿参加认证考试，今年有超过一半拢摕到中级的成绩。幼儿园表示讲，建立学校的保育环境，也会透过考认证，老师也较有系统性去教囡仔。下边是请消防，右边是物理宜兰国小附属幼儿园的囡仔用台语小解因所熟悉当地宫庙的门神，也同齐笑老师创作门神这条囡仔歌。目前幼儿园无规定一定要上台语课程，不过宜兰国小幼儿园自8当前就开始豆豆甲台语融合在课程内底。这2-3档幼儿园的14位老师也小少去考认证，原来当知影家己的台语程度，学上正确的台语。在教细汉囡仔时也较有方法。针对我的帮助，就是我中心来熟悉这个语言，我嘛重新来了解，讲原来台语有7声8调，我为这无共款的声音，甲无共款的这调去重新来学，要来传统这个文化的时阵，我家己会使较知影要安怎去教。今年3月份的教育部台语认证4月28成绩拄公布，计共有17347人报名，1198989人去考试，高考率大约69.11%，和去年同期68.69%差不多。宜兰国小幼儿园的老师全拢有考过，只届有一半拢摕到中级。有老师也表示，大家同齐准备，互相分享资源，互相学习，较有动力。上重要的是建立讲母语的环境。已经毕业的囡仔转来的时阵，拢会甲我们分享讲，因为伫遮学习了真侪甲咱本土、甲咱宜兰有关系的一寡课程，所以伊佫较熟悉咱宜兰的在地的一寡文化。除了3到5岁囡仔会晓用台语讲家乡的文化特色，连2岁幼儿班囡仔也拢浸伫台语的环境，若唱台语歌谣，若做红菇粿。幼儿园主任也强调，要营造台语的环境，需要游学久长来看。一部分建立家长的认同感，也需要老师愿意投入编构在办活动各种工课，甲家庭学校学习牵做伙，才通豆豆仔看到台语生活化的效果。记者张家嘅林晓凯宜兰报道。学校伫咧推动母语教学，毋过正式的台语老师这块有关是无介济。成大台文系教授就统计讲，这南部讲台语人口比例上悬，毋过台南高雄中学开专任台语教师的课却是真少，因为政府爱加强本土语老师的能力，也就爱增加上课时数。台南市教育局是回应讲，目前一定有伫咧清点咯，按算5月底会对外公布。台顶老师参学生咧讨论台湾有啥物好所在，上课气氛真深色。这位是台南后甲国中的专任台语老师，对教学资源人员一路拍拼考调正式老师，为母语学证正式决心。不过，这阵犹原有真侪人参加台语师资培训，各个政府开正式老师的课，开无够济，有寡人厌弃落尾只好转去别度发展。有想要学证咱本土的语言，其实是爱更较积极啦。阮当然会有期待，真期待咱教育单位会当为这个师资培训出来的老师，会当加开一寡台语课，或者老师已经有教学的专业啊，会当奉献伫咱的教学的现场，对着咱这个学生囡仔嘛较有正面的帮助。经过成大台文系教授统计，对2022年6都中等学校台语专任老师开课状况，新北、台北豆豆咧增加，连到高雄、台南，明明讲台语比例上悬，煞无啥课，教授认为应该提高名额，进一步提升台语教学的成效。但是教育局回应，目前正式教师有摕到台湾台语中高级认证的，国中甲国校啊加起来有1073个人，甲教学资源人员嘛有369个，师资是有够的。哪会当
加增加这台语的专门的师资的课，安尼是上好啊。啊，佮包含咱伫学校内底即个教学台语课的教学时数，嘛要增加，上无一礼拜嘛要3节。 他会使讲拢独尊这个中国话。已经在进行整个教师缺额的一个盘点。那缺额数的话，我们必须等到外县市老师的调动之后，整个缺额数应该开缺数才会比较明确。那预计是在5月底左右。虽然教育部有规范，对117学年度公立中学24班以上，甲公立高中22班以上的学校，上少拢要有一个正式台语老师。不过学者建议，唔单是增加老师，嘛应该提高本土语的上课时间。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来看家己绿草中寮安溪城隍庙是当地正重要信仰中心。为了要让这庙口文化有无同款的体验，社区专工和学校合作，伫咧庙口顶举办流体画艺术活动，互参加的囡仔呢自由创作，体验到无同款的庙口文化。甲石寮倒伫画板顶面，搁来油叮当画板，互石寮用流动的方式来画图。家己县绿草乡的中寮社区甲中寮国小。 利用中寮安溪城隍庙的庙顶举办流体画的体验课程。庙口是大家的印象是比较传统一点的，那作画这件事情让人家觉得是比较新奇、比较西洋式的，那有中西式的一些冲击，会有不同的样貌跟不同的感觉。亲子的互动呢也非常的愉快。那也希望讲呢，咱的囡仔呢大汉了后呢，嘛会使呢，把这个精神呢，搁甲传承落去。社区理事长讲。 庙顶唔那干那有宗教文化，嘛是地方生活记忆传承的所在。用无同的方式，互囡仔来到庙顶，透过文化传承甲创意教育的课程，要替庙顶找到新的文化。这样的一个艺文活动呢，它可以很深入的让小朋友可以直接来体验我们的艺文，那也可以借由在地信仰的一个想象，让他们对地方有更多的一个了解。较早拢做看歌戏啦，啥物做戏尔。 这流体画就较抽象，互囡仔有一个新的体验。学校表示，伫庙顶用流体画来画图，唔但囡仔无这种体验，连做伙参加的家长嘛拢感觉真新鲜。透过这款课程，加深囡仔对在地的认识，嘛，互传统的庙顶文化会当用创新的方式来继续传承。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全观众朋友，做伙来看明仔载天气。 基隆、台北、桃园、新竹对19度到30度；苗栗、台中、彰化、南投、云林对20度到30度；嘉义、台南、高雄、屏东对21度到32度；宜兰、花莲、台东对19度到28度。 平湖、金门、马祖对19度到27度。节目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新闻，我是嘉豪，明仔暗时7点咱再相会。